刻装饰，俗称刻字、雕刻。艺人们用锋利的小钢刀在泥胚上雕刻文字和图形，然后装套进窑烧成。它集文学、书法、绘画、篆刻于壶艺之中，是紫砂装饰的主要手段。紫砂陶刻的起源可以追溯到宋代，但当时的陶刻实际上只是艺人用竹刀在壶底上划属自己的名款而已。到了明代，由于文人及士大夫阶层对茶道的钟情，把诗文与书画意境融于茶器，力图在个人心灵和紫砂壶艺的契合中寄托自己的畅想和感受，如元末蔡思瞻的《寄园童话》里就有这样的记载：鱼鱼白下或以紫砂罐，游且吃茶，轻饮草书五字，可为一例。现存于北京历史博物馆的供春壶的壶身上也划有小篆“供春”二字，石大兵的船器上也铭刻有石大兵制和制作年款。说到陶刻，不能够不说陈仲美，他是明万历年间江西婺源人，原是景德镇的刻瓷高手，后来慕名来到了宜兴专制紫砂。他把瓷刻艺术与紫砂壶的艺术巧妙结合起来，并善于重镂精琢，把紫砂陶刻艺术推到了新的高度。这一时期的铭文大都是在茶壶的底部，由于铭刻的时兴，对书法艺术的追求也时兴起来，不少制壶的名艺人都曾在书法上下过功夫。当时一般制壶名手几乎是无不注意书法，即使本人不擅长，一壶制成也是必请善书者代为署款。陶刻的装饰史上最具影响、贡献最为杰出的是当推清嘉道年间陈洪寿及其曼生壶。书画金石家陈曼生曾是倾心于紫砂艺术，他经常构思出样，由杨鹏年等施工造壶，然后他和木友江青香等人只精心构撰题名并刻画，世称是曼生壶。由于他参与紫砂的时间较长，而创作数量也颇多，艺术水平极高，史料和传记也是屡见不鲜。曼生壶就直接表达了设计者和参与者的思想和艺术水平，开创并提升了紫砂壶独特的艺术风格。自陈洪寿开创壶名新风之后，徐子至等也多次与砂壶结缘。历代著名的书画金石家黄慎、吴昌硕等也都笔涉砂壶，神怡陶刻。此风虽经兴衰，却一直是沿承至今。壶随字贵，字随壶传，便是真实的写照。陶刻艺术的题材极为广泛，形式丰富多彩，山水、人物、花鸟、博古等图案都可作为入画镌刻的素材。陶刻作品尤其讲究个体书法，利用楷、草、隶、篆等个体不同的书法，使陶刻装饰的意境进一步得到升华，展现出砂壶装饰的构图严谨、图文并茂、情趣充盈的风貌。陶刻的内容就铭文而言，通常是采用一些古语和起诵之词，表示精神上的期盼和祝福。
还有的是对茶具和茶室的描述记录，再则就是借气寄情，流露不同的心情。紫砂陶刻的传统风格讲究装饰与器型的和谐协调，着重推敲个体书法、文学、诗词、词章短句，而对于绘画则是侧重于简易笔墨。陶刻当然不是单指刻壶，它也包括了刻花盆、花瓶、餐具和文具的。现在发展就更广阔了，像壁挂、画盘和壁饰等等，在艺术的表现形式上也不只限于中国书法和绘画，还应包括图案、木刻等其他的形式。陶刻时广泛采用金石运刀技法中的双入正刀法、单入侧刀法，有近十种刀法技巧。双入正刀法可深可浅，可粗可细；单入侧刀法可刮可划，乱刀多变。同时陶刻工艺与任何一种艺术一样，都要以韵律为准，表现形式的笔法、刀法和章法只是手段，而写神才是衡量艺术水平的重要标志。所以陶刻技术人员要学无止境的习文练画，陶冶心灵，学而不倦的潜进艺海深处，领悟陶刻艺术的真谛，通过自身的文学素养、书画功力以及人格气质来完善和加深艺术造诣，达到出神入化的境界。陶刻工艺又分为空刻和写刻，所谓空刻就是直接用刀在空白的胚体上刻绘，这种陶刻要必须具有相当深厚的书法和绘画的基础，还要对各种刀法运用极其熟练，要求以指腕运力，走刀快捷，注意轻重顿挫有神，线条变化有致，使作品活泼生动。而所谓写刻，就是先用毛笔在胚体上书画，定稿后再依照墨迹镌刻。相对来说，这些是比较有把握也容易把握的。不上色的陶刻叫青刻，刻后着色的叫色刻，泥未干时刻称为湿刻，泥胚干后刻称为是干刻。宜兴紫砂经过了数百年的传承创新，在装饰工艺手法上开拓了不少新的门类，有的是在继承中赋予时代的气息，有的是以全新的面貌出现。除了陶刻、镶嵌、彩釉、泥绘、角泥等装饰工艺外，还有如填泥、压光铺砂、浮雕、陶艺、印板、窑变等等装饰工艺。